娱乐周到，无需客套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鲤鱼。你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你悄悄走进我身边，火光照亮了我。上个世纪80年代，一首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炸了。这首火遍大江南北的歌撩动了无数人的心，性感的舞蹈动作在春晚的舞台上可谓是颠覆性的存在。1987年春晚，蓝眼睛白皮肤的混血儿把严肃的春晚舞台变成了低厅，五官立体，眼睛深邃，身材高挑，在那个没有美颜滤镜的年代都引起巨大反响。换作今天，就是小说里走出来的霸道总裁，从少女到妈妈们无一不被他迷倒。他是第一届全国人民的梦中情人，直到现在新一代的年轻人也都知道费翔这个名字。他像是时代记忆一般深深刻在人们的脑海里。去年费翔以古装造型出现在《封神三部曲》中，久违的亮相瞬间引起网友热议。躲过了岁月这把杀猪刀，年过花甲的费翔依旧风流倜傥，满满的荷尔蒙气息扑面而来，肌肉发达的身材吊打小鲜肉。父母这一代都携手走过了大半辈子，而费翔还是孤身一人，至今未婚。从红极一时到销声匿迹，费翔潇洒孤寂的一生究竟经历了什么？费翔出生于1960年，父亲叫费伟德，是驻台的一位大兵，母亲叫毕丽娜，出生于哈尔滨，后来去北京读书，随后又辗转去了台湾工作。费伟德与毕丽娜的相遇非常有偶像剧风。上个世纪50年代中期，费伟德在台北街头站岗，百无聊赖之下时常会观察街头的姑娘。有一天，他一眼就在人群中看到了毕丽娜，马上用相机拍摄了一张照片，想要留下这抹倩影。不料那时的相机曝光太厉害，毕丽娜一下就发现了这个美国大兵的意图，随即便上前找他理论。费伟德毫不惧怕美女发火，反而毫不吝啬赞美之词，将毕丽娜夸了个眉开眼笑。就这样两人相识，随后相知相爱，还走进了婚姻的殿堂。两人婚后先是生下了一个女儿，接着又生下了儿子费翔。费翔从出生起就仿佛是个天使，不但继承了父亲的帅气，还继承了母亲的智商。不管是唱歌、跳舞、表演，还是学习，他都样样拿手，一直是父母的骄傲。为了让儿子接受更好的教育，毕丽娜还将儿子送到了美国留学。费翔也很争气，一直过关斩将。1978年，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斯坦福大学的医学系，还拿到了全额奖学金。原本费翔是可以成为一个优秀医生的，但在大二时，一件事的发生彻底改变了费翔的命运。费翔的姐姐也是一位美丽有才华的姑娘，但却突感身体不适，去医院检查后被确诊为癌症。仅仅大半年的时间，年仅25岁的姐姐就离开人世，留下了数不尽的遗憾。更让费翔难过的是，父母的感情也出了问题，在姐姐离世后不久就办了离婚手续。就这样，突然失去姐姐和幸福家庭的费翔，感觉人生短短几十年，还是应该做自己喜欢的事，随即便决定转到戏剧表演系，完成内心的梦想。1981年，费翔毕业后跟随母亲回到了台湾，打算在那里构建自己的事业。随后他频繁和台湾娱乐圈的人联系，随后被张艾嘉发掘。在张艾嘉的帮助下，费翔出演了11个女人的演出，还加盟了 EMI 唱片，首张专辑《榴莲》也火速爆红，还拿到了金唱片奖。然而张艾嘉带给费翔的不只是事业的指引，还有一位知己刘文正。当时的刘文正早已是台湾家喻户晓的男神，由他演唱的歌曲更是火遍海峡两岸，承载了一个时代的记忆。刘文正和张艾嘉的关系很好，两人还曾传过绯闻，可惜刘文正对张艾嘉不来电，最后将女神推到了罗大佑的怀中。张艾嘉带着费翔出道时，刘文正已经隐退幕后，几乎不出现在人前，但因为是好友的徒弟，刘文正也认识了费翔。刘文正对费翔的印象极好，两人时常一起进出，台媒便造出了很多花边新闻，说刘费的关系不可描述，在当时造成了很大的轰动。还有媒体 PS 了刘文正和费翔的照片，刊登在报纸上，影响非常不好。不久后，刘文正宣布正式退圈，去向成谜。随后有记者采访费翔，费翔承认刘文正退圈和他有关，但对方只是他的贵人和前辈，其他都是谣传。从此后，刘文正和费翔的关系变成了台湾娱乐圈的谜题。
但是毕竟有人大嘴巴。2013年，周龙章公开表示王力宏和李云迪走到了一起，他还顺便捎带了费翔和刘文正，说当年文正和费翔在我家住，还得到了费妈妈的支持，多不容易啊。周龙章的话不禁让人浮想联翩，难道少女收割机费翔当年竟然也收割过男明星？现今是是非非早已过去几十年，有些东西也被遗忘在了时间的长河中。因为有张艾嘉和刘文正的提携，费翔在1982年到1984年之间发行了多张专辑，名气也越来越大。费翔有一张混血的脸，还有高大的身材，再加上迷人的嗓音，在那些年撩动了很多少女的心弦。歌唱事业小有成就后，费翔又转战影视圈，还参演了一部琼瑶剧。但拍摄了几部剧后，费翔发现他191的身高实在不好找女搭档，便放弃了演戏。随后他离开 EMI 加入宝丽金，将全部精力放在歌唱事业上，先后发行了《等待》《天窗》《遗忘》等，成了红遍东南亚的歌手。也是在此期间，费翔认识了大美女叶倩文。叶倩文在加拿大长大，思想开放，性格豪爽，又和费翔一样有留学的经历，自然非常合拍。随后两人便谈起了恋爱。有一次费翔上节目，还在电视上对叶倩文表白说，你是属于我的，我永远爱你。不料费翔的妈妈碧丽娜却很不喜欢叶倩文，两人的感情也就不了了之了。离开叶倩文后，费翔又爱上了另一个顶级女神胡因梦。胡因梦比费翔大7岁，原本是费翔妈妈的前同事。碧丽娜回国后便时常和胡因梦来往，两家关系不错。那时的胡因梦长得极美，迷倒了很多大咖，但却始终没有定情。直至遇到费翔这个可以称之为侄子的男生，胡因梦便深深陷了进去。其实早在费翔没有成名之前，胡因梦就和费翔关系不错，但因为费翔年纪小，两人也未做他想。但费翔成熟后，男性魅力越来越足，胡因梦也无法抵抗，和费翔陷入了似姐弟似亲人似恋人的状态，一时间非常纠结。两人短暂的爱过，又快速的分开，最后各奔东西，终究成了生命中的过客。1986年，远在台北的碧丽娜突然收到了一封内地的信，看完后泪流满面，难以自制。写信的人叫李梦白，是碧丽娜的母亲，自言已经30年没有见到女儿，非常思念，希望有机会能见一面。其实李梦白也不知道女儿的下落，只是尝试性的写了一封信，没想到真的到了女儿手中。见到老母亲的信后，碧丽娜再也无法抑制内心的思念，决定无论如何也要回北京看一看。费翔很心疼母亲，随即决定陪母亲回一趟北京。在那个敏感的年代，想回来一趟实属不易，母子俩甚至做好了再也不回台湾的准备。费翔辞别了亲友，离开了唱片公司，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才和母亲辗转回到了北京。碧丽娜见到老母亲李梦白长久跪地不起，哭泣到无法讲话，祖孙三代仿佛隔了一个世纪，终于来了一次大团聚。初到北京，费翔逛遍了大街小巷，陪着姥姥度过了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既然不打算回台湾，在内地发展事业也成了费翔的事业新方向。随后他辗转联系到广州的一家唱片公司，发行了第一盒内地磁带《跨越四海的歌声》。这盒磁带一经发行就突破了百万大关，紧接着费翔又推出了《夺标》《太阳眼镜》《现在流行什么》等磁带，成了新晋歌王。1987年，费翔受到央视春晚的邀请，接连演唱了《故乡的云》和《冬天里的一把火》，一举成名。此后的几年，费翔多次和央视合作，连续举办了65场演唱会，场场爆满，成了一个时代的记忆。然而因为费翔在春晚的优异表现，他也被认定是叛徒，从而被台湾封杀了14年，直至2000年他才得以再次回到台湾演出，并得到了歌迷们的热烈欢迎。费翔的第四段感情恰恰是发生在内地，因为和央视的频繁合作，费翔认识了知名主持人杨澜。那时的杨澜还年轻，自带知性气质，绝对是个有魅力的女性。费翔和杨澜认识后，颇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，相互引为知己，成了彼此的灵魂伴侣。两人谈过一段长达2年的恋爱，一直视对方为最佳伴侣，很懂得欣赏对方，但本着彼此成长、彼此成全的原则，两人最终还是选择了分手，各自去寻找下一个人生导师了。
两人分手后，费翔在台湾综艺《超级星期天》节目的联系下，重新回到台湾，又开启了新的音乐之旅。这时的台湾已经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音乐后辈们也层出不穷，其中不乏佼佼者。第五位和费翔有关系的女性就是陶晶莹，时常在节目中说喜欢费翔，最后真的成了朋友。费翔在国外演出时，桃子回去看望他，费翔回台湾也会和桃子联系。两人还一起上过一档一起在浴缸泡澡聊天的节目，竟然完全不尴尬，看起来轻松愉快。随后两人传出绯闻，但费翔说是好朋友，而桃子说等了他10年算了，结束了两人纠缠的关系。之后费翔认识了朱桦，传出了绯闻，但突然有一天两人也不合作了，也不约会了，最终被猜测是闹崩了。直至2004年，朱桦才首次回应和费翔的关系，说我们不是男女关系，他只是我的大哥，大家不要炒冷饭了。不管两人现在的关系如何，始终曾经相知过，也是一段美好的回忆。在爱过了6个顶级女星和男星后，费翔的感情之路依旧很迷茫，仿佛从来没有为一个人停下过脚步。至于费翔是爱男爱女，费翔为何一直不结婚的话题也常年霸占话题榜，是大众热议的话题。直至2021年初，费翔在一次采访中才透露，因为见过世事无常，见过父母离婚，觉得人与人之间终究会分开，所以就没有结婚的必要。现在的费翔除了演歌剧，偶尔也会客串影视剧，露面的时间很少，大多是在和孤独为伴。但他从未放弃过自我的管理，不管是从歌声、身材还是生活习惯，始终都会严格地要求自己。作为圈内的老前辈，费翔也从不骄傲自满，只要有演出都会认真地排练，力求达到最完美的效果。内地每当发生重大灾难，他都会第一时间伸出援手，不断地捐款捐物，但却从未让媒体大肆报道，配得上时代偶像四个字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欢迎点赞订阅加转发哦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